大家好，让我们一起来朗读五年级华文课本第十课无声合唱团的词汇。请同学们跟着老师一起来朗读。宽敞，宽敞，宽敞。聋哑，聋哑，聋哑。笛声，笛声，笛声。缓缓，缓缓，缓缓。渐，渐，渐。茫然，茫然，茫然。灵魂，灵魂，灵魂。萌芽，萌芽，萌芽。潮，潮，潮。堵，堵，堵。嗓子，嗓子，嗓子。讥笑，讥笑，讥笑。特殊，特殊，特殊。圆润，圆润，圆润。恐惧，恐惧，恐惧。谢谢大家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按赞、订阅，还有打开小铃铛。那么老师有新影片的时候，你就会接获通知。我们下一次见。